我妈来美国这几天时差终于倒过来了，今天她说要给我们做一顿大餐。早上好，一大早就听到我妈在楼下乒铃乓啷的。哇，你在做早饭啊？加一个笋丝雪菜肉丝面。小胖起来啦！小胖的老爸爸。假的。哎。小胖今天的早餐是青菜碎碎面。哦，已经来不及了。好的，好的，快。哦。哎呦，哎呀，力太慢了。跟妈妈也吃面，看到没？你吃妈妈做的面，妈妈吃姥姥做的面，好好吃的光面。如果你们满意今天的早餐，就鼓鼓掌。鼓掌。咱们那个来一点。如果你听懂鼓掌，请鼓鼓掌。好的，这样，如果你听懂这个动作，你做这个。今天是我妈第一次自己要去我们小区会所游泳，然后她就拉着我们俩一起陪她。我们宝宝游泳回来就好吃饭好睡觉。走了，带黄豆酱出来游泳，叮铃咣啷的要装这么多东西，啥时候你能自己走过来呀？壮士，我都抓不住他了。你拖前面，我拖后面啊。好，来，快上自己啊！哎呦，手拔起来了，你看，你的手。哦，行，这也行。哟，黄豆酱脚能碰到游泳池底。来给我们三个拍一张。你把你手夹得很紧吗？夹得很。如果你开心，你鼓鼓掌；开心就啊。如果你想每天跟姥姥过来游泳的话，你就鼓鼓掌，想吗？啊！哎呦，玩嗨了，玩嗨了！哎呀！整了，宝宝哦，哇塞！回家洗澡、睡觉、吃奶奶。奶奶，我听到了，奶奶。大家都去休息了，我来把刚刚游泳的脏衣服赶紧洗掉，不然一会得捂馊了呀。这里面一股霉味儿，看看洗衣机又脏了。现在家里的宝宝和我们一直都共用洗衣机，所以我现在清洗洗衣机的频率也都多了。滴露洗衣机清洗机是我一直在用的老品牌，用着放心。90多年专注消毒杀菌这一件事儿，它可以有效清洁我们清理不到的脏东西，杀菌率做到99.99%，用法也超简单，一次一瓶一道，按个清洗键就可以了，也不挑洗衣机机型，现在还升级到了6合1，干干净净又香喷喷的洗衣机才能把衣服都洗干净，穿得放心呀。我妈老是问我在这边能不能买到一些中国的东西，所以我们打算现在带她去一趟中国超市看一看。我先把黄豆酱喊醒。哎，你醒啦，我们出去玩好不好？醒了。走，我们叫姥姥起床啊！你们要走了，去超市。马上走。好。我们又一起可以逛街了，耶！黄豆酱，走吧，我们跟姥姥出去玩了，跟爸爸说拜拜。想出去玩就说拜拜。哎呦，拜拜。你坐副驾驶。好的。好了啊。好。现在出一趟门，这一车坐得满满当当的。黄豆酱，嗨！哎呦，2个人接驾你。宝宝，这样子接。对。我妈在上飞机前问我这个东西能不能带，那个东西能不能带。我说你什么都不用带，在这都能买到。什么都有哎，红毛丹都有哎。对呀，我最喜欢吃这个。可以来一包。这个青红花排骨汤也是。下次你要想吃，我觉得买一个青。这里全是中文，然后我妈就像如鱼得水一样，什么都看懂。8毛9要换算一下，也要7块多钱了人民币，还是挺贵的。你进来不要换算了。我习惯了，什么都乘上7点几的汇率。这个小葱是33美分，对吧？对。这一把3块啊，太贵了，什么都太贵了，太贵了。2块钱1斤，超饱满。我妈说什么都好，什么都好，就是吃不下手。看了半天，这玉米有什么可看的？玉米、猪肚都有，猪肚、大肠、舌头、猪脸肉，大肠也有。哎，猪腰花，想吃吗？可以啊。我多少钱啊？哎呀，自己吃，不要看多少钱了。那晚上炒给你吃啊。行，用洋葱配辣椒。奶奶，学奶奶。给好不好？不能这么逗孩子嘛。哎，可怜，看着都心疼了。46块7毛9，我看到500多块钱就这点东西啊。走，回家了，把那账单收走吧，黄元泰。太贵了。
姥姥做饭，我们给姥姥添2个菜好不好？你看这里是什么？哇，丰收啦！有点脏，有点脏，我们洗了以后你吃。哦，洗了吃，洗了吃。今天晚上我们家过年了，菜可多了。猪腰，你小的时候最爱吃这道菜，爆炒。这个猪肉我在这边这么多年我没有做过，因为我做出来特别的臭。晚饭点，突然一下家里有厨师了，我都不知道我自己能做点什么好。我把你的这个凉拌菜拌了啊。好。黄瓜、煎鸡蛋，还有豆腐丝。你手艺可以啊。现在。话梅牌子。哇！以后家里御膳房可以交给你了。可以了吧？可以。太好吃了。我来帮你炒这个青菜啊。不得了，不得了！这4个菜还没完，还有酸菜鱼。我们这种酸菜鱼是家庭版的，不像在外面吃的油大，泼一下就好了，马上就可以开饭。快，孩子们开饭了！等着这个时刻，我等了多久啊？穿山，那叫什么？翻山越岭啊！千山万水，千山万水，1万1000公里。宝宝，像年夜饭一样的。哎呦！开吃吧，孩子们。牛啊！